那些哈，我不怕你们瞧不起我吗？你说那些就远了，你说那干啥呀？你就，哎呦我，哎呀，你慢点啊！这几点了还不来？马上连头都要睡觉了。别搁那嘟嘟囔了。你说了啊？不是，这都来了吗？我听着东儿来了，来了。怎么着？啊？大老远听你，嗡哇嗡哇叫么叫么的。王志也不是不来了吗？等你吃点饭太费劲了，一会儿要睡觉了都。你看你，我扶到哪就这么放到哪，在家上你看硬不硬？今儿硬不硬？哎，这个够硬啊！一天好话不怕晚，你看你猴急猴急的，我这大半猴儿就听着嗡哇嗡哇叫。哥，什么玩意儿？来，瞅瞅，二哥今儿带这个没有？哎，吃了，收拾收拾，吃吧。啊，你吧。还有蹄儿，哎呀啊，行行行，那爷爷怎么弄啊？你老这弄的很我难为我，这玩意儿这怎么吃呀？交给你了，我不管啊，我就弄那菜。对的，啊，红烧。那我就进屋了，啊，哎，行了，进去吧，行了。要我说啊，哎，二哥讲究了，怎么讲究？这玩意儿呢，过年都吃不着这玩意儿呢，反正也弄着。过年有路子。嗯。俺们家啊，你过年吃不着这玩意儿？我吃不着，这玩意儿全给我爸吃。怎么小孩不想吃呢？我他妈吃这玩意儿留后啊。吃完怕后，什么留后都是假的，你就吃吧，随便吃啊。怕什么嘛？你照顾够。关键我爸也不怕我呀。那吃完留后，我天天给你买，三次都给你留个后。可还行啊，要是留后行。干活。闻到了啊！闻到就闻到了。大哥，还够香啊！香，香，香。老贾，翻译，我今天有渴。什么渴？谁？谁来了？二小子，二哥，还有那谁，一行嫂子。那怎么都不拜人？那怎么了？俺俩不都不拜人？对对对啊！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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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天得连男的，谁要早吃饭，我们可能不行。你看不上，然后你们人家喊你。嗯，有事儿。二姐，嗯，有事儿。吃这方吃，我跟美食能过不去。那该吃的吃啊，对不对？行，好哥们儿，下次我安排呗。行，能白吃啊？我是能白吃人吗？辣椒，好，好啊，来这个，这个开锅吧。这个哈，该说不说，我喝上顶上瘾。开吧，要顶上瘾，一瓶就不行。我不可能，男人不可能说自己不行。仙气飘飘，那天喝也行。来，小文酒去。给小文，不喝酒，来了来了，就这没来就来来了，那怎么？哎呦我，这个圣经堂，提前泡好，有预谋。提前泡，真听话呀，真听话。哎，你那力量是挺伟大啊！以前说丰碑了就不喝，太听话了。哎，有干嘛喝？那咱喝。我喝啥嘞？啊，我嗯。慢点吃啊，真香！我吃一吃。如果你这样，这把你们真好。哎，啊，哎，这酒哈，昨天我喝一杯，真不错。晚上睡觉上夜壶，真好。嗯，我那天喝也是，我那天喝俩，我就直接就躺上睡觉。是吗？我天没不咋玩，没事。我这耳朵都噎了，多多余了。
啊，是怕冒犯啊。嗯，我太香了啊。嗯，我这个我第二个了，我剩这些。你那你这一点没下呢。我虽然号称千杯不倒王，这我慢点，我慢点。二哥，这个有点劲，这酒确实有点劲啊。我慢点慢点，我喝一壶茶了啊。你茶，你这样你这样让二哥缓一缓。二哥，咱这样，咱今天也喝不少。我说点心里话，咱哥几个好好唠唠嗑，行不？行啊。嗯，二哥这次回来，你们也看到二哥开溜回来，但是说实话，二哥你演的装的，你说一个 A 六能有多少钱？可能说现在好了啊，经过这一年，二哥确实好了。以前我在咱们兄弟里面，我到底啥样？你们老师你们有数吗？这一年你们不知道我怎么过来，知道不？二哥，你说那些啊？我不怕你们瞧不起我吗？你说那些就远了，你说那干啥呀？你说从来谁有过那种想法？就是谁说有那种一点点那种想法，真的，那叫啥哥们？我这人吧，这一年不管经历多少痛苦，但我知道你们对我太好了，我到什么时候不能忘了你们，知道不？二哥，你说好，别那啥啊！所以说，我是真心实意的，不管我干什么，我想把你们都带了，想让你们真心实意挣钱，你知道不？我人这辈子哈，你就记着，人这辈子什么都抵不过你有能力，你有钱，你把钱挣到手了，你才能张口说话，剩下你就闭嘴就完了，知道不？没有用。咱们啊，我们就是哥们儿情谊，就是说二哥，你从大老板也好，你也是我二哥。二哥，你就是说，你有一天你就在外面混的不行，你回来大院，还是那句话，就热饭串不好，但是能吃饱。你记得明白吗？我永远印你们，永远印大院这帮哥们儿，知道不？我现在可能我二哥可能今天稍微有点喝多了，我只不过想想我这一年我经历了这么多痛苦吧，无所谓了。但人得有梦想，对不对？没有梦想就是咸鱼，对吧？二哥，哎，通过你这番激情的，二哥喝多了，二哥喝多了。我觉得你这人特别实在。以前吧，我对你肯定是多少带点那种偏见吧。我觉得你这人就是嘚瑟，但是我就感觉你这人现在行。啊，二哥以后也不会那样。对，咱们以后好好说。我就觉得你这人行，实在，就是你能把这话说出来，我觉得你这人是可以的。啊，就是怎么说呢？你没来之前啊，我也不知道你，咱俩没接触多长时间，我就什么都跟着我龙哥的，对不对？就是你要说以后你就这么说的话，那以后就是咋弄呢？对不对？二哥就说最后一句话，行吗？哎，可怜天下父母心，无论我们走到哪里，无论我们做什么，一定要好好孝敬父母。父母为我们付出太多了，啊。嗯对，你不，我不饿，OK 啊，咱们啊，就是说二哥，你说我之前，我心明镜的，你就再怎么嘚瑟，但是咱没讲究过你啊，没讲究过你。擦干眼泪，我又想像去年那样，行不行了？去年那样？你忘了去年在大院，小歌一放，咱们哥几个唱个歌，行不行？来说，二哥今晚姓行了。来，走着啊！桃花依旧甜，蝶儿在彩云间。清风吹动它，是谁唱好今天？昨夜青山花看青山峰回路转。踏过汪洋有风，拉起这群山。二哥喝多了啊、哦！片刻的姻缘，如同昙花一现。回首那天时光流逝的空间，若非太多亏欠，若不是否勇敢，怎会明白是爱恨难两全。往事如烟啊，逝了多年，就是那把岁月写在眉宇之间。牵挂的人啊，好久不见，留不住莽莽撞撞几个少年。往事如烟啊，时隔多年，
情人如今陪在谁的身边，离合悲欢几分遗憾，弹指间写尽那匆匆的流年，遥遥怀念。